大家早安，我是爱波，现在的时间是第一天，day one，然后是4月8号，所以我从4月8号开始的，之后的21天，我就要开始每一天4点半起床的这个任务。现在天色都还是黑的。The roads that lay open are many. When the old one's gone under the knife, and I can feel. 这是我在家里的秘密基地。拜拜。我其实不想要打乱爸妈的作息，所以我会先吃一点小饼干，喝一点咖啡。耶、yeah, ，我最喜欢咖啡了！明天早上有咖啡的时光，这是我超爱超爱的一部分。哦嗨哟，早！今天是第二天。其实今天呢，艾波就有一点点破功了。我到了，明明调4点半闹钟，但我到5点才起床。其实昨天晚上啊，第一天我大概9点我就睡了，感觉真的非常像是平常如果早上有个你要去旅行嘛，然后早上有个红眼班机，你准备去搭红眼班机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整个是疲惫无比耶。12点，我在南港。现在清晨我觉得都还蛮不错的。然后我现在来我家的另外一个家来这边帮忙整理一下房子。第三天。是我今天吃的午餐，有紫米、番茄、水煮的蛋，还有照烧鸡腿，还有南瓜、玉米。然后这个呢，然后完全都是没有肉的，它是田园素食的套餐。现在其实蛮多的这种为健身打造的这种清淡的便当专卖店。那它旁边就铺了一个日式的酱汁，还有日式胡麻，然后就开动，还有小狗狗。想吃的小狗狗，咕咕。今天是第7天。跟大家报告一下成果部分，目前4天呢，我大概有3天是没有准时4点半起床的，因为我常常会感觉说，哦，就是眠不足的感觉会让接下来一整天没有那么精力充足的话，那我就会继续再补眠一下，所以其实是有一点点小小失败的，我觉得执行起来真的不是那么的容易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很为自己开心啦，有来实验过这首7天。那我觉得有帮助的部分是一，你绝对是不会再失眠了，因为先前艾波会有一点点失眠跟难入睡问题，但是每天到晚上就超累，所以不会失眠。第二呢，就是不会胡思乱想，因为有时候到晚上的时候夜深人静，大家可能就会在那边哦有一些小悲伤啊，然后小悲催啊，一些比较负面的小情绪会出来，但是
真的很累的话，你真的也没有时间去胡思乱想，在夜晚里面也很快就睡着了，然后也很快的就可以迎接一早起来四点半、五点、六点的这个时光。我觉得这个部分挺好的。然后再来第三个呢，是多出了很多自己私人时间，无论是真的整整多了大概四小时，提早四小时准时起床，还是说哦只是提早两小时，是六点多起床的话，我觉得其实都多出了很多私人时光。不过我觉得缺点就是，你跟朋友约的话，因为一般朋友都是大家都是下班时间是六点以后嘛，你那时候跟大家约的话，你就会整个神游，就是不知道飘忽到哪里去了。小鸟早安，大家早安。今天是第九天，然后我决定今天早起，大概现在快要六点，五点都快六点，然后去帮家人买早餐，我们全家一起吃。我真的很少这个时候会出没在这个地方。再给大家看看现在的那个街道，就是人超少，空无一物，然后整个街道都非常的宁静，等待着大地的苏醒。我们家这边的早餐店超多，一、二，然后再过去有三，然后第四家是中式的那种豆浆永和豆浆早餐。那我现在是要去第五家斜后面的传统早餐店去买。谢谢，拜拜。